你该真的在乎吗？活着温柔才是可耻的，活着孤独的人无所谓，不日无夜无掉停。前面真的危险吗？我这背叛才是体贴的，我这逃避比较容易吧。风言风语风吹沙，往前几步是黄昏，退步是人生。抚不平浪不惊心还不安稳，一个道说说一个人。为什么在厕所唱？一个喇叭变汽车。浮浮沉沉，沉默沉如海，未来不在，我还在。如果潮起